号称正义的使者，逆徒的克星，还咬不到，哎呦呦呦呦呦呦！哎，我去跑了，呀呵！是你先等一会儿，你先一边。你不是单挑啊？你挺能将母龙拉呀？是，这小母龙你挺狂呀！哦，你挺中意的呀。这母龙是他的爱人，萌萌把这母龙抓住，交出团长，快点！交出团长，快！他穿的还是跟红红一样的皮肤哎，衣服给我脱了！快点！把李佳怡的衣服脱下来！哎呀呵，还算听话啊！你这日子真好过。撕咬嘴唇，我最讨厌的就是你这种叛徒啊！叛徒！把身上积分还有特包全存到团库。母龙，你也给把身上积分全部交出来。那你身上这条呢？母龙身上这条也得退出来，这龙岩是团里的财产。我让你把身上所有东西都交出来，你能听明白？你可能懂。包括你这条特报，好吧？好狂呀！行了，还有只母龙。哥，这母龙咋说？巅峰哥，哥，这母龙咋说？你们听过啥意思啊？别动母龙，让母龙哎。母龙，你这条母龙也得拿出来。你们。人家已经给了一个特报了呀，巅峰哥。哎，那我们咋了？啥意思啊？啊？我们都得交出来，包括我们这几个帮你打架的人啊！你没开玩笑吧？我帮你把你的地盘拿回来了。你现在反咬我们一口？我还帮你们打架，我还帮你把他们窜回来了。你让我把身上的东西交出来，不是重回巅峰？你知道我是谁不？重回巅峰，你知道我是谁不？中国先生与狼，农夫与蛇，好见与老太太重回巅峰与汉。我去，3秒的时间，甚至不到3秒，我直接被淹了。我直接被淹了。你们两口子，我错怪你们两口子了。原来你们两口子才是好人呀！原来飞毛腿真是反派呀！人家飞毛腿刚才没有。哎呦我天！这个重回巅峰真是个绝世无敌大牲口呀！还好特报，积分没给吧？
200万还在兜里吧？哎呀妈，还好还在，不然我能气得一晚上睡不着。这个牲口，我还以为他是落魄的大哥，而我们是仗义的侠士，没想到咱们是 Joker 啊！这样，咱们先重新拟定一下战术。那两口子还在没？两口子在不？两口子在不？两个倒霉蛋在不？哎呀！怎么办？我们是小丑。呀，姚准纯，兄弟，那啥，你想重回巅峰吗？你想重回巅峰吗？哎，兄弟这样，管理员，给咱嫂子转条，现在从你包里取个母龙给嫂子转过去，快，再给大哥转个特包。哎呀，误会呀，哥，哎呀，误会呀，哥是误会呀。管理员，给我这几个兄弟一人转一个特包来。哎呀，嫂子，刚才小弟说话出言不逊了啊！哎呀，不好意思呀，嫂子。嘴唇哥，你别生气嘛，我这也不知道，我这也让别人当枪用了，爆炸头。咱嫂子的名字挺别致啊。爆炸头还有个嘟嘟什么来着？我一听爆炸头就想起猫猫他同学了。我同学跟爆炸头有什么关系？不是波波头吗？波波头。哎，哦，哥，这样哥，哪个是你？姚嘴唇。哎呀，哥，你下次早点说，我不就知道。你告诉我，你们家刚才还有多少库存？这个情报对我们来说很需要。咱们别再复活点了，别让人家以为咱们蹲复活点了。来，被阴了。柠檬心疯了，柠檬心气得对地咬草皮了都。咋了你？哥，你告诉我你们家还有多少？把你们家底细跟我说一说，多少远古，多少特爆，多少积分？哎呀，我这真不好意思呀，没仔细看，特爆不到500，啥意思？500是个吗？单位是什么东西？单位是什么？500个。你家真的是这么大个团队吗？这时候就不要吹牛了吧！我操！你家200，你家是200多少名？239。咱们家是4级传送石，你家为啥能是5级传送石呢？咱家是几级？咱家是4级还是5级？你家为啥是5级啊？你以前排名多少？哥，你说的准确点，10个也算不算500啊？4舍5入还1个亿呢。对呀，那我家还不到1个亿呢。以前排名能有，兄弟，那确实是落魄了。100多，严谨点，200多，那确实是落魄了。30掉到200多。呀，我知道了，一开始他们有龙，巅峰有积分，现在巅峰又有龙又有积分，天崩开局。往添加呀！现在我们唯一的转折机会就在飞毛腿了，飞毛腿。你现在先别对不起了，你现在选吧，你要不你回去重新跟着你大哥吧。说实话，你大哥对你也不错，至少还给你积分。
这个是肥猫腿哦啊，对，那个是小黄。可是我在这，阿腿，不好意思，阿腿，啊。